实际怎么看？高雄市民会如何看待柯 P 或者说民众党跟国民党的合作？会不会让人家想起2014年柯 P 跟这个民进党的合作？也会让人家想到柯 P 前一阵子去年选总统的时候还打算跟郭台铭合作，结果呢，后果下场又是变得如何嘞？柯文哲的讲法都是说，因为民众党跟各个政党的合作其实都是采取开放的态度啦。但是我要很残酷的讲，当时的民进党跟柯文哲的合作，结果现在尸体已经在那个前方让国民党看了啦。那所以蓝跟白如果要在高雄市长这一仗上面合作，其实小玉刚刚讲的，有一个很大的重点，就是说你们两个如果要合作的话，那个前提就是说，这两个政党在理念上、在主张上、在政策上，当然必须要接受选民的检验，说是不是真的那么一致，还是说你们两个结合只是为了要攻击民进党，就哇结合在一起才可以打倒民进党？这也跟这个对岸的媒体中评社的建议是一模一样的，因为看起来国民党是没有办法独立打掉民进党的，所以他认为这个中评社的分析师认为说，所以白蓝必须要合作，因为必须要合作之后，他们才可以和两党之力量来打败民进党。那所以如果是纯就政治上面的这些战术上面来做考虑的话，我觉得那对于高雄人来说是一种极为不尊敬的感觉，而且是共产党献策天哪！对啊，这两天这个中评社的建议，这个点阅非常高，因为纯政治上面的计算来说，这个中评社的立场怎么会做出这样子的建议哈？好，那所以蓝跟白合作，就现实面来看，就是说除了理念啊、政策啦、主张上面之外，我觉得如果就目的性而言，白的合作，其实目标群很清楚，因为白其实拥有20到29岁的绝对的优势嘛，那所以你看他最近吸收了谢立功，然后据说杨永明也被吸收过去，所以他的目标群很清楚，白要不断的变成壮大的白，所以他已经有20到29年轻的，他现在吸的目标就是蓝军里面的中壮世代，有杨永明这一型的，有谢立功这一型的，那所以对于蓝来说，我觉得就是像水蛭啊，就是像水蛭一样，它附着上去就开始吸血，然后自己开始膨胀。因为民众党也讲得很清楚说，我们不是小白，我们要做大白，就是他们的目标非常清楚，所以现在都只是在进行策略上面的这些合作啦、结盟，目的就是要让这只水蛭可以吸血吸到很膨胀。那所以当有国民党内部的人提说因为我们没有人所以不妨考虑蓝白合作的时候，我真心觉得这真是一个非常糟糕的建议啊。尽管说对国民党在高雄现阶段看不出来有什么具备够分量的人，可是如果跟白的合作，你们还没有看清楚这条水蛭是目的性的话，那也实在是政治太浅了嘛。更何况作为一个你在议会有多数的国民党的这个党团在高雄的议会是一个多数的状况底下，你其实真心犯不着去跟一个在高雄目前什么都没有的白合作。如果这一次合作了，血输给白了，你看看下一次在议员选举的时候，高雄白会拿几席？他们是每一个选区恐怕都会提人，这件事情对于国民党的伤大不大？绝对大。因为白跟绿其实已经吸到已经差不多了啦，已经没有什么，已经能干的早就干了啦。所以白现在目标，你看他的策略很清楚，就是不断的打民进党，就是讲话讲了多难听就有多难听，所以他现在是要吸蓝的血，所以蓝就说好，我们一起合作，让你吸血的话，我觉得蓝就是自寻死路。